那你待会是不是也要问？啊，问过啊。可以的，因为你也是。先刚我的举手。对。还是可以再问。应该说我们就是刚刚我说的选择嘛，你要么用可能，要么用火力，要么用。简单来讲，如果能当机制就这两种，所以你要么选火力，要么选可能。其实都有坏处，都对地球有坏处，都对我们身体有坏处，但是你可以选择哪一种比较发生几率比较低，哪一种影响比较小。我就是觉得，就是像我们大家在讨论核能发电，大家最大的问题应该还是在辐射上面，就是辐射上面，就是因为就像车诺比跟福岛真的爆开了，它那个爆炸威力其实就很，一般炸弹的威力嘛，就其实爆炸威力并没有伤到什么，其实爆炸部分我们其实不太担心，大家会害怕的还是辐射的地方。但是之前我们好像是辐射部分是有个叫最低无域模型，有个无域模型。哦，线性无阈值。线性无阈。对，他在讲就是说，他在算核能的那个污染啊跟伤害，他是算你多越知道已经知道多少量会死，然后最后又往下除，所以他假定再低的剂量都要致癌，他是用这样算出来的。那就是像我们最近发生这么多新的火灾，那是不是有团体去把那个重新做那个模型？就是因为像那个信息模型，它提到说一年吸收量在100毫西弗啊，说才会对人体开始产生100，就是有一个量，但是实际上好像那个量其实你现在辅导跟车诺比的种种数据来放进去之后，好像没有到这么夸张。那是不是我们如果把这个模型重新做、重新去记录之后，那就可以少掉很多的恐惧？这个我来说明一下哈，所谓的线性无阈值是这样，就是说我们人类已知能够承受大概会死的剂量是已知的。那车诺比那时候，他现在估有4000个人会得癌症死亡，怎么算？他把总的排放的这个污染量，然后已经远知道多少人会死嘛，去除开来，就知道说哦可能会多少人死。他这个方法有个问题，也是因为它散播的很广，每个人承受剂量远低于那个的时候呢，你是不是还那么是不是照样会因癌症而死呢？事实上不是，因为经过统计结果已经证实不是。所以一般来讲，有人在说应该以100毫西弗终生一生100毫西弗作为一个点切过去，只要你受的量没有超过那个，其实你不用担心。但是这个方法有没有被全球的核辐射的一些医学的单位接受，还包括一些防控单位接受？没有，因为这个方法太争议。比如说你刚讲说你100毫西弗现在都不用担心，但真的都不用担心，因为每个人的身体的敏感度不一样，有人就特别敏感。那所以呢，没有人敢直接出来说100毫西弗通通不管。但是100毫西弗以下没什么影响，是不是有真实的数据？有，原因是因为另外一本书林基辛博士翻译的，英国以前在读夜光表，以前夜光表它是用铀当颜料，所以它为什么会发亮？因为它有放射性。那他们工作上是毛笔图嘛，工人用毛笔图怎么涂？要用舌头沾。他那时候哪知道？就像居里夫人不知道辐射是有危险的一样，那时候才不知道，他用毛笔沾，把那个毛笔弄湿之后呢，再去涂。结果那些工人的剂量长期累积下来，哪些人过量了死了，哪些没有过量，他活得好好的，其实是有长期的资料记录的。但是这个模型有没有敢修？没有人敢修。就像现在规定每个人一年的剂量是1毫西弗，这个剂量很低，有没有人敢修？没有人敢修。所以他讲说，你把民众的生死摆哪里？这个一出来，这是全球都没有人敢修的事情，没有办法，这是非常现实的考量。大家想问哪些问题？其实包括说电力啊、台电的供电啊、电价，我觉得这都是可以讨论。那包括说，其实 OK， 我们其实还蛮希望各位朋友有机会到我们的主网页和那留言中心跟和中心的聊天室来玩，只是说要有心理准备，我们是一群理工仔。
然后我们是一群很松散的团体，所以上面什么怪人都有，都要稍微接受，而且我们常常把楼歪掉，所以我们常讨论都会歪掉。但是我们基本上是个很欢乐跟自由的团体。那我们也很认真都会谈，那我们有讲错的地方，也欢迎各位给我们指教。那我们最近其实也在逼台面上的候选人要很诚实的面对他要提出什么样的能源政策，所以我们这个礼拜要去前几天路过科批，接下来路过连胜的，就是说我们要说你作为一个候选人，你应该诚实告诉我们说，在环保、在经济、在民众的健康上，你要做出怎么样一个均衡的选择？没有完美的答案，但至少你要告诉我们说你有什么想法。那这是我们作为一个民间团体，我们在努力。那我相信其实荒野也在不断往这个方向努力，要求各个单位、各个有影响力的人，要负责任的提出你的说法。我想应该是。像我们在台北哦，因为我们是贝尔家园自治团体哦，所以说我们也面对绿色能源做一些探讨。所以说像昨天晚上，就一方面在这一次哦邀约这个他的同事哦来跟我们荒野保护协会谈这个当前的一些绿能发展跟困境啊，然后再隔一周呢，我们邀约那个9月底吧，9月6。对不对？在之后第二次哦邀约这一个那个另外一个 NGO 团体啊，他们是比较奇怪一点点啊，然后我们来听听看他们的意见如何，然后再来一次呢，我们再继续听听看这一个绿色能源电价的，那刚好因为这个洪生汉他提的一些问题，那我们也当然会质疑他某一些地方是不是他都没有想过啊？那当我们也把他的一些想法，我们觉得认同的，我们再来问问看，有关于这个推动绿色能源合理价格，或者是这个自愿性认购绿电价的这一个推动小组，他们怎么说？啊，接下来最后一次，我们第4次的时候，我们自己会由一个完全都不理解、不了解这些的这一个伙伴，他开始，当然有些被他们修理过，被我修理。那我们会，他其实我们总导已经讲过，我们只是一般民众，我们想要好好的了解到底是怎么回事。好，那我们接下来就大家坐下来一起讨论。那讨论完以后，我相信我们荒野应该会更多人去买绿色电价，因为我们想要稳健的迈向非核家园。我跟强调是稳健的，不是跳跃式的哈。好，那今天非常的谢谢大家。我想问说，如果现在不管是海面上升之类，或者国土流失，那流失之后能够建议，不管什么发电厂，能够建议发电厂的土地越来越少，可是用电需求增加，那怎么改善？就要靠大家你我的智慧。两个愿不愿意节能减碳？你我共同之间要用最一人一票，在理性的了解所有的能源，它面临到真实的风险是什么，真实的代价是什么？我愿不愿意付出这一些代价？由你我大家用等值的选票去选择，而不是只有我大声说，我就代表全民。请问大家，我是荒野保护协会的这个高雄地区的这个推广讲师兼总召集人，我有没有任何一句话讲说我代表荒野？我没有办法代表全国最大的环境团体说任何话。那但是我们现阶段就常常就冒出了说，他代表人民，他代表所有人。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授权给他，这是一件很纳闷的事情。所以说这些都是因为你今天来看过这些东西之后，你自己的选择，透过大家的愿意，由你的选票或者你的钞票去抉择你使用的能源。好，所以说我个人的意见是这个样子。我讲哈，如果你看到一本讲去量预算的书，它会讲到人类自从工业革命开始以来，人类的总财富一直在上升。中间虽然有一些小的经济在下降，人类的总财富一直在上升，人口也在上升。为什么？因为我们对能源的使用科技越来越进步，人类的总财富跟人类的能源使用基本上是一个正比的关系，只是比例多少不知道。代价是什么？代价就是我们大部分的主要能源在核能不算，几百，碳大概可以用到400，如果我认知没有错的话，油会再低一点点。就是说，
几千年来人类能源被我们这一代几百年就用掉，但是我们是不是准备好舍弃这样的繁华跟富裕呢？一只手机没用什么电，但是手机背后的巨量运算要吃很多的电。可是我们能完全舍弃这带来给我们的便利，我们今天什么东西 Google 就有，我们没办法舍弃它，因为对人类技术太重要。所以这是需要我们从哲学面、工程面，还有人类身为一个不太虔诚的佛教人，我们是不是能够很谦卑的面对我们跟自然之间的互动，然后去想怎么样在不要过得太糟的情况下，我们都在喊绿色电价，绿色电价。然后说我们说涨电费没有关系，你去跟中低收入户讲涨电费没有关系，试试看，不合情理嘛？因为越是中低收入户，电费的占他生活比例越高。你叫他什么？我们喊加税，然后说我们例如我刚刚讲说能源要涨价，某种程度上我们在扼杀中低收入户的机会，这都是我们必须要多方面对讨论的，因为我们人类这么富裕繁华中间，其实背负了很多罪孽，是我们要怎么去思考跟面对它。有一点跟绿色电价有一个很大问题啊，就是我们台湾的那个工业和经济结构，第一个廉价劳力，对不对？这大家承认的。第二个廉价资源嘛，这个大家也承认的。好，廉价资源包含了廉价的能源嘛，那你只要把这个廉价能源拿掉以后，台湾的工业或者经济会变成怎样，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所以说，我是觉得，有时候是不是除了对于环境的坚持以外，你要站在一个总统的立场，我考虑的不只是环境，我也考虑的是其他人要生存下去。所以有些事情我们不要太过坚持，把它变成一种对立。对，所以如果说我们绿色电价推不起来，或者电价涨价推不起来，那也就是我们的选择就算了。我觉得是这样子的。所以说，这个我们荒野的这个荣誉理事长也有人讲哦，说这个环境团体有一些哦，它是那个怒目金刚，它有没有需要？它事实上有一些需要。因为我们也感谢贡寮乡的那一些党的团体啊，也造就了这个核四农电厂，它努力的去改善它的一些缺失。所以，但是它会不会很多？我们来看一座庙，你会发现慈眉菩萨多还是怒目金刚多？你不可能是怒目金刚多嘛。所以说，类似像我所属的荒野保护协会，像财山会啊，也是我所属的，我们都是希望逐渐的提升大家的环境素养、公民素养，然后让我们去做一些抉择。那这些如果说你都不要的话，那我们就会砰啊，所以说我们还是需要一些比较理性的人，大量比较理性的这个 NGO 团体啊，慢慢的去提升，一方面提升大家的素养，一方面也稍微抑制一下我们人类过度的一些需求。好，那所以说这样的，如果说刚好是一个 balance 的状态下，我们的环境才会变得更好，我们才可以持续永续过着富裕的生活。以上不晓得大家还有没有一些问题？如果说没有的话，虽然跟他立场不尽相同，但是还是跟他介绍一下。这个维基百科啊，上面有很多的有关于核能留言的一些议题，你们可以从上面看到。那当然，如果你要看 Facebook 的话，你可以在 Facebook 的那个网页上面搜寻一下“核能留言终结者”几个字哦，它就会冒出来。那就是它有一个聊天室，聊天室是比较广泛的讨论，还有一个是就是它定调的一些东西，它会放到这个核能留言终结者的那个粉丝专业上。那上去留言的时候哈，可以想说大家有来参加过这一场，因为参加这一场都有大家让你想问一些问题，原因是因为我们被太多人骚扰过之后，我们往往会变得非常的凶残。被太多人骚扰过，就不用奇怪的政治目的或者是商业目的，比如说我们这次被太阳能业者骚扰，他一直让挑衅。我有看到。所以就是说，各位如果上来说，你们经过研讨会，厂商还在问一些细节，那大家都是认识的，只是说因为可能背景不同，需要讨论。不然我真的有时候担心会不会上来，因为问的东西刚好跟那些也有用那种问的方式一样，就突然间被错杀，被我们错杀，通常心理创伤会很严重。所以说，如果不想要去他那边的，我的另外一个好朋友其实也是核能留言终结者，
哦，它叫做它有参与啦，对不对？那个能源的好朋友，另外一个社群哈、是陈正伦。好，陈正伦他开的那个版规限定很严格，反正留言终结者是完全不删档，对不对？你只要不是广告文，只要不是广告文哈、不碰政治，不碰政治的都不删，但是能源好朋友，你做人身攻击等等之类就会被删。所以说我们纯粹讨论能源，啊，那我也会在那边做一些回复，但是我不准备要开学了，我的工作量一开始就变大，所以说我不见得会上去做一些很完整的回复。那如果说想要了解如何节能减碳的话，当然欢迎向荒野保护协会申请啊，只要20个人就可以这个申请这个6个小时以下是一个